趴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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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趴
跟远景呛香，远景拿出辣椒水朝着男子的眼睛一喷，男子当场乖乖就范。压制过程中，还有远景不小心被辣椒水泼及，用毛巾捂着眼睛。根据了解，双方喝了酒，唱完歌出了 KTV 大门。其中一方的一名男子想认识对方朋友，却遭对方以等朋友拒绝。想认识对方的男子仗着人多，语出挑衅，因此双方发生口角，爆发肢体冲突，造成六人身体擦挫伤。警方对空鸣枪印发，并使用辣椒水强力控制现场。除现场压制六名主要知识民众，在台中超级巨星 KTV 欢乐歌唱，却发生民众斗殴。附近店家说不是第一次，就是听到很大声的，因为我们在这边。常听到就没有去注意。这名打架闹事的男子，警方出动快打部队带回警局，将依妨害秩序移送台中地检侦办。华视新闻的选徐文吴一哲台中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